的幸福达人哦，观众朋友要大饱眼福喽！因为建志今天要带我们来到一间主题餐厅哦，这个餐厅进来就会让人家觉得放松、心情愉悦。听说这是一间以装置艺术为主的餐厅，对不对？对，这间餐厅它有很特殊的一个装置艺术。那最主要呢，它是要卖的是欧陆餐。那一般欧陆餐给我们的印象就是比较正式、比较拘谨的。 对，然后可能喝酒、红酒，然后要正式一点的服装，然后讲话要很小声。对，但是来到这家店呢，你会觉得很特别，它有很多的线条、很多弧度，然后它有装置艺术。那最主要呢，你可以感觉到这里还像一个家庭的感觉，你可以很放松的在这边大声的说话，很自由自在的感觉。所以它的意象就是用，其实驴子是很可爱的一种动物，就是它开心笑的时候，其实你看得出来驴子在笑，它也很自在放松。对，那这个餐厅呢，它中间有一个大型的装置艺术为中心，那最主要它是以鲸鱼跟海洋来做整个餐厅的一个意象的表达的主题。哦，它是装置艺术为主。对，那千羽你看哦，它的大门的进来的时候就有一个很大型的一个装置艺术，它是一个鲸鱼的感觉的一个意象。那前面的那个鲸鱼的头是朝着外面，那我们旁边这个地方它是鲸鱼的尾巴。那整个鲸鱼呢，它本身就是用不同。形状的这个瓷砖跟马赛克来做拼贴而成的。OK， 这个马赛克这样贴起来，觉得这个鲸鱼的尾巴好像在活，会动的感觉。对，那最主要是这个鲸鱼的这个本身它有很特别的弧度跟线条，以及它玄关进来的这个阶梯，它也一样用同样的弧度来做一个搭配，所以你进来的时候你不会觉得硬邦邦有楼梯的感觉。 而且我觉得他们有点做了像入口有点屏风，营造一个玄关的氛围了。对，那刚好在这个鲸鱼的另外一边呢，它也同时是一个座位区，也来做一个很巧妙的一个座位的运用。哦，好棒哦！就是装置艺术的本身，除了是艺术品之外，它还有实用的价值。对。OK， 那么我想各位观众朋友一定更期待，我们现在带各位就到餐厅的里面去仔细瞧瞧。 进到餐厅的内部哦，我会发现大家会更喜欢这个地方的装潢跟氛围，很少在一般的用餐空间可以看到这样的装置艺术。那它中间的这个装置艺术，它本身是一个以海为造型的一个装置艺术。那我们看到我们后面这一边呢，它是用海浪为主题的一个吧台。那在这个吧台的后面呢，也就是这个另外一面，它实际是一个火的造型，待会会介绍。OK。那我们看到这个以海洋为造型的一个吧台呢，它本身有很多的线条，它有波浪的感觉。那最主要是它表面的面材有很多的不同的马赛克的材质做混贴。比方说，像海洋有很多的蓝色嘛，蓝色，所以它的蓝色的马赛克，它有很多，它有深色有浅色的马赛克。它甚至有的是用2个颜色做混贴的，然后有单色的白色的马赛克来做一个搭配。那还有用一些些微细粒的那种海边的贝壳沙的一个材质来运用。 那我们可以看到它的侧边，它有用天然的石头来做一个混搭。它即便是整个是纯白色，它其实也是用这个瓷砖去做一些切割来拼贴的，不同层次的呈现，对不对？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今天这个吧台海洋的这一面，老实说算是马赛克大集合哦。所以很多材质你可以想象到的，我们都可以在这个地方运用到。对，因为我们常看到的那个海洋造型或者是比较蓝色造型的吧台，它都是硬邦邦的。对。但是它这个地方，它是用很巧妙的一个线条跟一个海洋一个巨型的造型，然后很完美的把一些吧台该有的东西放进去。哦，所以功能性也很强。对，所以我觉得它很特别。 而且倩宇，你可以看到它的侧边有一个很简单的一个出饮料的一个口。哦，它做的那个也是一个非常流线的形状，不是那种一般四方方的。对，那它旁边有红色的砖做造型。然后呢，旁边呢就有一个简单的平台。那平台就可以出了饮料，所以针对那边的客户，他也可以照顾得到。 总而言之，它这个吧台哦，就真的是装置艺术的本身，实用性真的很强。吧台的功能很完整，它该有的出餐口也很棒。我觉得最主要的是可以让我看到这么多不同异材质的结合。好，那这一面是海洋的感觉，另外一面呢是火焰的感觉。对，它是希望美食呢跟烹调可以结合。我们带各位去那边看看。好。 这吧台真的很有趣哦！这个装置艺术其中一面表现的是海洋的感觉，像另外到了这一面呢，可能是希望就是食物跟烹调可以结合，所以这边的感觉很明显。各位看我身后，它就是一个火的意象。对，让这个火的意象它所搭配的是一个像壁炉一个造型的感觉。一般的壁炉可能都是四方方的美式的那种，对不对？那它为了搭配这个中间的装饰艺术，在这个地方它开了一个洞，然后用的火来做一个搭配。它是玻璃马赛克选的这个颜色本身金跟红就是火焰的代表，对不对？你真的想一想，你在这地方拍照，它出来的效果真的好棒哦。
对，那你可以看到它的马赛克之外，它的火炉的周边，它有红色的砖。那来做一个搭配，也来告诉我们，就是说它其实这边就真的是一个壁炉，而且它真的可以有火焰，让你有温暖的感觉了。对，那再来看到这个壁炉，它另外后面有一个洞，它穿透过去是看到另外一边的用餐区。所以它这整个装置艺术，它有很多的地方是可以借由一些孔来相通的，对不对？它有融会贯通在这个空间的一个意义的表达。好棒哦 ！OK， 那么接着我们可以看到哦，那它这个本身装置艺术的实用性，刚刚我们说过很强嘛。它上面有一些层板，对，它的层板上面就可以看到它放了一些酒瓶，来做一些搭配。它那个本来就是一体成型的，对不对？它那个它层板本身它就是跟着这装置艺术，它整个打造而成的。那它表面上用一些小颗的石头，像洗石子的一些材质哦，来做一些运用。所以我可以这样讲，我们今天这个装置艺术上面其实呈现了大概超过20种不同的马赛克，然后各式各样的材质来完成的。是。好，那这一个地方哦，其实我们有说过，他想要营造的是那种比较美式乡村的那种用餐的气氛，是快乐、轻松、自在的。所以有一个包厢区，那个包厢区进去好像就到人家家里的一个餐厅了。对，我们一般到家里用餐的话，它有个大圆桌嘛。对。那大圆桌的感觉就是大家团圆吃饭，有那种很居家温馨在一起的感觉。那它的上方用一个很特别的一个吊灯，它是一个麋鹿造型的一个吊灯。它好像是木头去雕的那个麋鹿的脚哈。对，那它这个感觉就很像美式乡村里面一个家庭里面有一点自然原始味道的一个风格。而且它跟它的天花板装饰也蛮搭配的。对，这个餐厅的天花板呢，它本身它没有封板，它整个就是上面是整个喷漆。那它做很多原始的木头的这个格栅的感觉，来做一个空间的一个搭配。以前你给我看过有些木格栅，我们可能做的是比较厚，是。它现在可能把它切成两片，对。可是我觉得效果也还蛮好，因为它这样的线条表现方式也比较利落一点。那再搭配它墙壁周边的一些木条的设计，然后它的其他的餐桌本身都是用木头的浅色的木头的造型，所以你的用餐环境就自然会有比较那种美式居家的那种乡村的风格，然后轻松自在。其实偷偷跟大家讲哦，你来到这边看到的每一个艺术品，其实都是真迹哦，而且呢都是这个餐厅的老板自己的收藏。所以来到这个地方，除了用餐之外，享受这个氛围，你也可以看一看，顺便像逛那种艺术品的画廊啊，来参观一下这里的一些收藏。所以我很喜欢这个餐厅，它很巧妙，在墙壁旁边，它用很多各式各样的层板来放置艺术品。那这些艺术品的画作，它又有很自然的感觉，它也不是随便挑选的感觉，你就会觉得很像这个主人哦，他为我们精心准备的一个很好的一个用餐环境。OK， 而且你还可以看到有一些照片啊，小朋友的照片、大人的照片，甚至是没打完的毛线，这些小地方呢，都会让你更喜欢这个餐厅的。OK， 那么今天也非常谢谢建志介绍给大家一个这么棒、这么悠闲自在的餐厅哦，谢谢。